我现在过得也很好，我已经有男朋友了。小七、萨摩，雷子，你辛苦一下啊！今天你去两个地儿。哎，好。今天呢，拍摄的地方比较散，大家都辛苦一下。那什么。嗯，行，有小票啊，好，去吧。向日葵是你的，这个花跟你很搭，法拉利也是你的，虽然我觉得这个车跟我不搭，但是你喜欢，怎么样？要不要出去跟我兜兜风？走，来，过来。 来干什么来了？找你啊！我专门为你回来的。夏，现在你希望我重新追你也行，结婚也行，怎么都行，反正以后我会一直在你身边。你再也不用为钱的事发愁了。以后再也不用挤公交和地铁上班了，再也不用担心水电和房租交不成了。吃自助餐咱们也不用偷偷打包了。海底捞一天24个小时，我们想去我们随时都可以去。还有你想做新闻，我支持。 无条件支持，还有那些我曾经答应你的所有事情，我现在都会一点一点的弥补回来。我的梦想实现了，你的梦想我帮你实现。我离开北京，去的再远，去再多的地方，我都想着不管怎么样，我一定要回来，因为我要回来找你。有你的地方才是家，所以无论如何，我都要把你争取回来。 别打开，说完了吗？聂家凡，谢谢你，但是不用了。回忆之所以美好，是因为大部分都是我们在想象，回忆就是回忆，它没有任何力量，所以不要走回头路，往前看吧。 我看你现在混得也不错，我现在过得也很好，我已经有男朋友了，麻烦你以后不要再来找我，谢谢。